现在我们接入外部220伏电源，插入。这个是空气进口，这是电源线，这是空气开关。这是我们自带一体手持焊搭配的送死机，然后这根线是电源信号一体线。这里是氮气的纯度面板，当我们氮气达到 99.99% 的时候，可以焊接。这是我们的氮气气压调节阀，往左是开，往右是关。这是系统的初始界面，然后我们点击同意，进入系统，然后在设置里面设置6个6，语言切换。然后我们根据焊接不同的材质来选择相对应的工艺以及工艺参数。碳钢、不锈钢、铝，还有镀锌板以及其他金属。碳钢厚度如果是 0.5 厚度，它这里有对应的参数设置，具有那个保存的参数库。0.8 相对应也是一样 1.0。不锈钢 0.5 0.8， 这个参数这里我们可以根据系统纯度的进行微调。这里是调节激光功率，现在激光最大值是1200瓦，我们可以调最大1200。然后这个正径宽度是表示焊接摆动的宽度，范围是0到5。这个是急停开关，这个是激光开关。我们由焊接系统进入切割系统，点击设置，输入密码，然后点开切割模式，再进行保存。然后这就是我们的切割界面。切割界面转换成焊接模式的话，也是点击设置，点击密码，关掉切割模式，然后再点保存，点击首页，这是我们的焊接模式。从焊接模式进入清洗，设置密码6个6，然后点击系统切换，然后点击清洗系统新版本，点击确认，然后点击同意，自动回到清洗系统。清洗系统的话，我们需要更改参数专业，然后参数更改具体实用参数，然后再点击激光使能。然后这就是我们的切割界面，跟清洗模式一样，点击专业修改功率，最后点击激光使能，按下启动按钮。当我们进行焊接作业时，需要戴好手套，戴好防护眼镜。当我们进行焊接时，需要把安全地夹夹住工件，跟枪头进行导通。导通的话，安全锁会呈绿灯。如果我们要进行焊接时，需要打开激光使能、正镜使能、送湿使能，再打开激光开关。现在我们是进行不锈钢的焊接演示。